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国务院副总理、中美全面经济对话中方牵头人刘鹤与美贸易代表戴琪上周六举行视频通话，为近期走向缓和的中美关系再添助力。通话前，戴琪表明，他将致力于中美经济再挂钩。有分析认为，一旦焦点重新回到贸易和经济问题上，中美关系中的相互依赖性只会加深，并给整体关系带来新动力，需要美方采取务实的态度。刘鹤与戴琪上一次通话是在今年5月27号，微信公众号“玉渊谈天”周日发文指出，4个多月前交流是坦诚、务实、建设性的，这一次是务实、坦诚、建设性的。这次通话几天前公布对华贸易政策愿景时，美方就做了预告，中方是应约。这次通话有落实中美元首通话精神的时机，有解决问题的动机，但是还要观望实际性的转机。而此前9月10号，中美元首通话时，两国元首达成共识，同意继续通过多种方式保持经常性联系，将责成双方工作层加紧工作，广泛对话，为中美关系向前发展创造条件。在中美双方公布的通话内容中，美方有一句跟中方一致的表述：中美经贸关系对两国和世界都非常重要。文章指出，美方总谈美国企业没办法同中国企业公平竞争，以此来抹黑中国市场。但中国的成功是改革开放政策的成功，是发挥市场机制作用的成功。深圳卫视注意到，就在此次对话的前一天，美国《纽约时报》发文表示，对于华尔街的一些大公司来说，中国的经济前景看起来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加乐观。世界最大资产管理公司贝莱德建议投资者将他们的对华投资增加3倍。还有舆论直指，由特朗普政府挑起的对华贸易争端，最后却让受波及的美国业者叫苦连天。如今，拜登对于中美遗留下的关税问题终于开始认清现实。据悉，已有将近30个具有一定影响力的商业团体向拜登联名上书，请求拜登削减对中国商品的加征关税。戴琪在上周一的演讲中也表示，拜登政府并不打算在经济上与中国脱钩，相反，他将致力于再挂钩，给美国企业带来更多利益，包括扩大进入中国巨大市场的机会。中国国际问题研究院美国研究所副所长苏晓辉认为，美国企业界以及民众乐见中美高层进行沟通，尤其在戴琪发表了对华经贸政策之后，迅速与中方进行沟通。在很多企业界看来，这是用实际行动对戴琪讲话中没有阐释的政策走向进行一些政策展示。未来双方之间还会不会保持沟通的态势？如果能够继续进行沟通，较为频密的进行沟通，那么意味着中美双方解决问题的诚意是较为充足的。尤其是从美国的角度来说，从拜登政府他的对华的经贸政策来说，似乎会有更多的积极的信号。不过，玉渊谈天的文章同时也指出，美方释放了与中方相向而行的信号。很显然，这只是战术的调整，并非是战略的变化，依然用竞争打底中美关系。美国显然还没有正确认识中方内外政策和战略意图。追根溯源，美国在谈及对华政策时，总在强调中国的发展损害了美国的利益，并且这样的论调戴琪仍在重复。美国钢铁厂倒闭是因为中国发展钢铁产业，美国光伏产业不行是因为中国进入了这一领域。文章特别提到，这次通话中，中方反对以竞争来定义中美关系，直接说反对不寻常。互动的模式本身就在出现变化，大家肯定还会记得3月份的安克雷奇会晤，以及7月份美国常务副国务卿舍曼访华。在2次沟通的过程当中，中国呢都是比较善于下先手棋的，那么甚至让美方呢产生了一定的心理阴影。其实呢，这样的一种明确的表示反对，是延续此前我们与美方打交道过程当中，中国在主动塑造的这种政策的走向。现在呢，我觉得中国明确的表示反对，也是要戳破美国对华政策的画皮，警告美方，中国看到的是所谓的竞争，目标还是对抗。那么这样的一种走势，中国绝不会答应。稳定中美关系需要美方采取务实态度。印度前外交官巴德拉库马尔看到了中美关系的问题所在。他在港媒《亚洲时报》刊文，一旦焦点重新回到贸易和经济问题上，中美关系中的相互依赖性只会加深，并给整体关系带来新动力。拜登在现阶段希望实现的是一个
不那么雄心勃勃的目标，即稳定关系，并在可能的情况下扭转最近危险的螺旋式下降趋势，这给外交操作留出空间。当然，这需要美国采取务实态度，避免紧张局势不必要的升级。只要紧张的根源依然存在，积极趋势能否持续就有待观察，很多事情仍可能出错。但美方显然对华常备两手策略。美国中央情报局局长伯恩斯上周四宣布成立中国任务中心，并表示中国政府是我们在21世纪面对的最重要的地缘政治威胁。中国驻美大使秦刚随后回应表示，中情局把中国作为21世纪最重要的地缘政治威胁，就是最严重的误解误判，并批评美方总是陷入这样的内卷不能自拔，希望中美元首通话达成的共识能够切实得到遵守和执行。上周五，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也对此表示，这是典型的冷战思维表现，美方有关部门应客观理性看待中国发展和中美关系，停止做损害中美两国互信合作和中国主权安全发展利益的事情。中国任务中心成立的时候，其实呢，在 CIA 的内部取消的是朝鲜和伊朗任务中心，那都是特朗普政府时期设立的，也就是很明显的是，美国希望所谓的好钢用在刀刃上，要把更多的火力聚焦在中国身上，这样的一种大国竞争的做法是非常的清楚的，美国也是毫不隐晦的。那涉及到阴谋，应该说情报并不是现在阴谋的核心，而更可能的是未来 CIA 会发挥对中国进一步的进行抹黑，进行一些恶意的污蔑中国的伪证的制造等方面会有一些发力，这也是中国高度警惕的。上周五，香港特区政府保安局局长邓炳强在谈到基本法23条立法可能要加强对涉及间谍罪行的琢磨时，专门回应了美国中央情報局宣布成立中國任務中心一事，並表示特區政府需就此作出應對。相信大家都留意到啦，中央情報局咁咧就係發表咗咧就講咧就話佢哋有個咧叫中國任務中心咁咧就會咧就係會係要獲取好多嘅情報。咁我相信咧即係大家聰明香港人咧都諗下知啦，呢啲咁嘅中央情報局嘅中國任務中心要獲取情報，用啲咩方法咧？咁我哋咧都要就住呢啲咧係要做好一個應對嘅。相關話題來連線特約評論員吳衛，吳先生您好。美國中央情報局近期高調宣布設立所謂中國任務中心，您對此有何觀察？中情局由4個主要部分組成，分別是情報處、國家秘密行動處、科技處和支援處。每一個處由一名分管的副局長領導，直接向中情局長匯報。除此之外 ，Mission Center 也就是任務中心是一個相對獨立的特殊機制，能獲得上述4個處的力量配屬。它的職責用 CIA 官網上的話講，就是直面美國國家安全挑戰，聚焦應對高優先級地區事務，是由中情局長直接過問的特設機構。據公開資料顯示，自冷戰以來，中情局先後設立過反諜報任務中心、反恐任務中心、近東任務中心。那麼在特朗普總統任內，增設了這個伊朗任務中心和朝鮮任務中心。拜登總統上任之後這個中情局重新洗牌，伊朗任務中心被納入原先的這中東任務中心，朝鮮任務中心則被劃入冷戰以來就設立的東亞太平洋任務中心。由此可見，所謂中國任務中心的開設，拜登總統一定是知情的，甚至不能排除親自授意的可能性。任務中心的主任同樣引人關注。根據中情局這個壁壘森嚴、單線匯報的這個做事風格，這位中心主任雖然行政級別不一定有副局長高，但他與美國總統之間呢，往往只相差2到3個角色，那就是國務卿、總統國家安全事務助理以及中情局長。據美國媒體報道，這位主任剛一到任就向老闆開出了一張需求清單，所謂廣泛招募訓練更多會說普通話的情報人員作為優先事項，赫然在列。春江水暖鴨先知，個人認為平日裡見不得光的情報戰線才是大國博弈烈度的最直接體會者。當美國的情報頭子說出中國是美國在21世紀面對的最重要地緣政治挑戰這樣一句話時我們一定要予以足夠的重視。歷史經驗告訴我們，當美國政府決心做點什麼的時候，最先動起來的往往是這些玩陰招損招的家伙。
另一方面呢，前不久在瑞士苏黎世举行的中美外交事务高层级对话中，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中央外事工作委员会办公室主任杨洁篪明确向美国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提出，中方反对以竞争来定义中美关系。那您是如何来理解这句话的分量呢？中美关系此刻正处于一个什么状态？其实啊，旁人一眼就能看出，美国政府这套说辞漏洞百出。这分明是在你想对抗的地方对抗，在你想竞争的领域竞争，在你关心的议题上合作，根本就是赤裸裸的强盗逻辑。这与中方提出的基于互相尊重、平等对待、以建设性方式妥善管控和处理分歧的精神相去甚远。所以我们看到，在今年9月10号的年内第2次中美元首通话中，习主席说了分量更重的话。他说，中美能否处理好彼此关系，攸关世界前途命运，是两国必须回答好的世纪之问。世纪之问力压千钧。拜登总统在联大会议发言承诺，美国不寻求新冷战，中美对抗论的调门由此降低。那么中美竞争论呢？拜登总统在电话中声称会负责任地管理美国和中国之间的竞争，大国博弈朝朝见势，元首交锋字字珠玑。权威人士透露，杨洁篪主任与沙利文助理的苏黎世会晤是中美元首通话里的提前约定。中美元首放下电话半个多月后，两国特使相约在欧洲中立国瑞士会见，调停之意浓厚。被美国媒体誉为 Tiger 的杨洁篪亲口告诉民主党人的明日之星沙利文，中方反对以竞争来定义中美关系。在我看来，这是中方消解对抗论之后再一次将矛头指向了竞争论，是对中美关系的主动形塑。中方先后当面否决了中美对抗论与中美竞争论，言下之意也就十分直白了，正是习主席在电话里说的那句“中美合作，两国和世界都会受益”。合作二字在这通电话里出现了6次，对抗二字只出现了1次，恰好是下半句。他说：“中美对抗，两国和世界都会遭殃。”